麦片嘛，早上起来本来也要吃麦片，是吧？特别的是里面哦，你看这样一包包的。哦，对。哎，这个白白的什么东西啊？这什么？杏仁嘛。杏仁。对，杏仁。哦，还加杏仁了。是的。试试看啊。哎，也很好吃哎。就这种口味好像。里面不仅是有麦片，还有椰子。哦，也有椰子。对对，里面也有椰子。哦，也有椰子。对，你可以看见在配料写上。它里面加了椰子，加了麦片。对。就是又有椰子又有麦片。还有呢，这些东西在里面哈，杏仁也在里面，还有黄油，哦，超级香的，也泰国原产的哈，超级香的。所以我相信我家孩子应该很喜欢吃。是。这是你们家工厂吗？是的。制作都很专业。哎，那我们这个应该是泰国原装，就是那边制作好带过来的。对，这是原装了这个。哦，很专业。然后你知道吗？因为爱家是第一次登陆全中国，来了咱们上海东方购，哇，这么多订购了，咱们就尝个鲜，因为我没吃过的，包括这个放的那个燕麦和那个放那个麦片和那个叫什么来着？突然卡壳就是杏仁在里面的，超好吃的啊！这是什么？这什么意思？这是我们爱家的门店，在泰国的大城市都有门店的，都有门店，曼谷啊，清迈啊，芭提雅，对还有很多地方都有门店，而且都是在很受欢迎的展示窗的那个位置哈，所以这个是真心是咱们尝鲜的机会，咱们上海人都爱吃，上海人家喻泰国人家喻户晓的品牌，40多年历史了，没错，对不对？所以做饼干很专业。我吃饼干吃出了椰丝的味道，吃出了杏仁的味道，吃出了那个巧克力粉的味道，还吃出了黄油的味道，超级香所以今天东方购的会员朋友很划算。然后呢，因为是新品登陆，正好赶上东方购有5倍积分的活动期间，所以2种口味是爱家在市面上卖的最好的2种口味，有杏仁麦片加上这个椰丝的口味，总共是15包。对。然后呢，东方购价格是198块钱，很划算了啊。然后还有5倍积分是29.7块，所以这次尝鲜价是真心划算，有15包泰国原装进口的爱家饼干，还有5倍积分，所以算下来每一包更加划算。关键现在订购，我们可以快速送到您家之后，过年就可以吃了。对，好吧。是的。好，谢谢谢谢我们来自泰国的朋友，把握时间800-708-8000，手机用户0215119900。好脆，好香，好好吃！泰国家喻户晓的食品品牌爱家，其饼干类产品占市场主导地位，口感上乘，广受欢迎。今天爱家首次来到东方购物，带来超值的饼干家庭组合：酥皮椰子，您可能从未尝过的独特口感，采用蛋清和天然椰肉烘烤而成，不含其他添加剂，口感松脆，甜度适中，越吃越香，越吃越好吃。麦片饼干加入杏仁粒，富含矿物质和纤维素，一口一个是理想的电击食品及能量补充剂。爱家饼干每一袋均是泰国原装进口，精选最受欢迎的2种口味，独立包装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品尝和分享美味。东方购物独家首发，备货有限，下手要快哦。好，谢谢大家啊！这是我们今天在2014年的1月4号，很有纪念意义的日子，向全国的观众朋友推荐是来自于泰国爱家的饼干，东方购物首发，全中国首发，也特别邀请到泰国的朋友到现场来作证哈。这是2种口味，是在泰国卖的非常好的爱家饼干当中，有包括椰丝的，有包括麦片饼干的，对不对？可以用泰语介绍一下这饼干的好处吗？泰语？对，没关系，说嘛。好。这个ข้างในนี้เป็นส่วนผสมของมะพร้าวแล้วก็ส่วนอีกตัวหนึ่งก็เป็น
คุกกี้ข้าวโอ๊ตนะคะก็จะเป็นส่วนผสมของข้าวโอ๊ตนะคะ好，大概什么意思？就是我说里面的配料配料很健康。对对对，我没听错啊，很健康。然后是没有防腐剂在里面的。是的。没有人工色素。